叫人吧，嘿，是带我的，我嘛袂介省。这几个偌济？一百多嘛，拢爱迄种家己网络，家己去去。他连带连带的，连带。我们有在问说要买这个，要买这个，因为永正有人买，对啊，永正，我想说我们清洁队哈，那个清洁队，我这样看起来像不像？像不像那个太空人？因为我中奖啦，点的都都几个时间？哦，是。人讲茫茫人生，紫金也是列入这一次疫情很严重的地区，尤其我们清洁队也肩负着我们消毒，还有到各个我们家户去收垃圾，他有件移植，他每次非常的辛苦又极危险的工作，他为了这个，我才想说赠送这个面罩给他们更一个更大的防护的装备，让他们能够在工作不要受到生命的影响，或者让他们能够处处的能够来做防疫，做一个这样的工作，让他们能够安心。的企业受到这次的疫情影响，可是呢，他不仅能够透过自己企业的一个资源抛砖引玉，来协助我们清洁队补助捐助我们一些防疫用品，尤其这个防护面罩。那诚如理事长所说的那清洁队我们普星乡只有38人，然后扣掉轮休的部分，要服务34000多个乡亲，所以非常的吃紧。而且疫情指挥中心每天都有不断新的相关的服务案件请我们支援，那我们清洁队在我们赖队长的就是协助之下，我们义无反顾。那谢谢徐理事长利用这个人机体力的精神，让我们的清洁队员在第一线能够得到最好的防护。那我们自己本身也透过我们自己的相关资源，补足我们所有清洁队。往前带上来，好，放下来，比个赞。OK， 好。一半亮一半黑，好，不然你让我拍照一下，你们在旁边绕嘴。大家不要啪啪的，结果反光都看不清楚你们的脸，可以吗？好，乡长完全反光，行不？因为乡长完全暗。